之强。欢迎来到女人的殿堂。强哥，女生好可怜啊。会吗？男人过三十都无所谓，女生就不一样了，过三十拉警报。没有嫁的话就要去相亲，相亲真的很重要。是，我说你们女人啊，这相亲你们看得太严重，相亲把它搞得好像在博士班面试一样，对不对？还要掉身家清白，还要有良民证，你干脆把他祖宗十八代都掀出来。其实我觉得哈，小心谨慎还是比较好啦。你相亲过吗？你知道吗？十次车祸九次快嘛。安心上路也要安心回家，我觉得这个是对的，是不是？那你说有没有相亲过呢？其实还好啦，因为一般呢，比如说像跟一些什么国贤哥啊，一些人啊出去啊吃吃喝喝的时候，哎，总会介绍一点女孩子认识。你怎么会跟在婚前的时候？婚前耶，对，就是一个礼拜之前嘛。才关一个礼拜是吧？对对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相亲，你看相亲哦，从以前的对不对？我爱红娘来电五十，一直到现在王子的约会、非诚勿扰，可见这个相亲婚活这种行为呢，在社会上是有必要的。是，而且我觉得你选错人了。对，你怎么可以跟马国贤一起出去呢？你说高嘛也没高，帅嘛也还好，投资每一次投资都失利，你找他干嘛呢？不是，我跟你讲，我爸爸就说了，对不对？结了婚就不要想离婚。你结了婚以后，如果还有一些人要带你去一些不该去的地方，见不该见的人，你就不要跟他联络。所以以后就不要跟他联络。可是今天还是见到面，你知道吗？那怎么办呢？没有办法避免哦。对。那我们还是要来欢迎他们啦。虽然呢这八位里面呢有一两位害群之马，可是我们统一我们要来介绍我们的联合国型男。今天请到六位帅气的各国型男，有来自美国的安卓、拉脱维亚的陈贤作、西班牙的古龙、德国的贺少侠，以及日本的孟多跟美国的贾斯汀，当然还有台湾代表马国贤以及郭欣。到底型男们有什么特殊的相亲经验呢？好的，等一下聊一下呢。各地呢，其实呢，那个相亲婚活的活动不一样哦，爸爸款呐，龙伯赶快呐。但是我们今天呢，我们三位女人团呢，他们的出场方式有点特别，好不好？相当不一样哦。他们用门帘的方式呢，跟先卖一个关子，让各位看一下，就是说你们在相亲的时候，如果遇到这种货色，不，如果遇到这种角色的话。这种角色的话，你该如何自处呢？是的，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的一号。哎呦地上有蟑螂，这种会不会是人尽可夫型？一直在桌子底下那回来回去。你过来这里了，我去拉好了。不，我拉，这种粗重活我来做啊。好，牛仔裤刚刚说牛仔裤呢，非常。而且这个鞋 OK 啊，鞋是 OK 的款式啊，有没有？我们来看看再往上啊，可以。第一次约会就跳爱头干什么？这个可以举黄牌了吧？等一下，第一次约会就这样。型男们，如果你第一次相亲，你相亲的对象就穿这样的话，你可以接受吗？请举牌。他有穿吗？他没穿吗？他有穿啊，没穿啊。什么？乡下人没看过裸女吗？好，来自于美国的两位都不行。国贤哥，你这边心。不行，为什么不行？你说什么谎、啊？干什么？你闹说谎，为什么说实话？这种的跟你见面算穿多的了吧？你当我是怎样？我觉得宁可他多露一小点的这个事业线，都比他这样子来得好。好，后面这位我们已经慢慢往上了。正面。OK， 停，可以转过来吗？正面。Please turn around， 这样子。真的不能接受吗？还是只是说不了而已？第一次约会这样 OK 吗 ？OK， 请举圈。不 OK。哎呦，国贤哥为什么从一而终哦？太容易。他不是说可以露事业线吗？太引人。我们问一下 Andrew 啊，不是你现在在挽回形象有用吗？什么叫挽回形象？应该是说我比较保守一点。可是，在洛杉矶穿这样的女生多的是。对啊，满街都是啊。可能有那个事业线或者露肚子，但是不会一起吧。
只能选一个漏了。对，选一个。知道啦，好不好？那我们第一位就先到这里，就先到这样了，好不好 ？OK。因为有的时候你把脸拉开，未必大家开心。大家弄门，你来弄啥回你？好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第二一位，好不好？从脚开始喽。端庄哦，端庄，端庄，端庄，好正。我拉第二位，你换什么 pose？ 我不懂，我不懂，导播没有在 take 你了嘛？换什么 pose 呢？来来，再往上走，再往上一点，好不好？这走端庄路线的哦，好不好？长裙、长洋装这样，你没话讲了吧？没话讲，你这没话讲，这个 OK， 非常 OK。哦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停，就只到这边了，好，非常好。跟前面一位呢有一点不一样，这位是娇小玲珑型的，是的，所以说你看那个脸子有点差，但气质好很多，气质好很多，这样子就知道气质好很多。第一位气质是差到哪里？他是属于比较爷爷呐，对哦，算你会讲话，别想挖洞。但是我们制作人说。想要请问行人，二号的鞋子跟衣服是否有点不搭呢？哎，可以看一下侧面吗？侧面，二号麻烦侧面，谢谢。哎，他好像，所以这样子 OK 吗？行人们觉得？就是他大拇指跟小指的颜色不太一样，太细了。可能一个是有擦指甲油，一个是被门夹到。对，我们的少侠说不行，不行的原因是什么？我真的觉得不配，而且我觉得这个我自己看不配，是他不配还是你不配？对，我不配，对不起。我也说不行。虽然那个蓝色是我最喜欢的颜色，是，可是我觉得他的衣服太可爱。哦，我觉得。但是我觉得啊，如果女生要穿蛇纹的或者蛇皮的鞋子，代表她心中有一点点狂野哦。哦，对，是按奶哦。不是按奶，是有一点点，有一点点端庄里面，但是你懂吗？带得了。你只要开启它，马上就狂一些。对对对对对对。了解。不一定哦，搞不好年底七合一选举，他是披蓝袍的、啊，这很难讲啊。对不对？因为还没拉开，不知道啊。我是这样子看的，我喜欢他的高跟鞋。搞不好一拉开是立梗桂芳议员，不一定啊。这很难讲。他短头发，这长头发没有。那 Andrew 刚刚说什么？我说我喜欢他的高跟鞋跟项链颜色的对比。好的，三号这一位了哈，听说是在日常生活中相当犯规的一位，请看。九成梦迪，你看这个三号跟一号气质差多少？喜欢的请举圈，我觉得这样很棒。投票。Andrew 反而说不行，太漂亮。贾斯汀也不行。你们两个从美国来，到底怎么了？这样也不行，那样不行。你们想要怎么样啊？我是这样子，我喜欢他的裙子，但是我没有很喜欢他的高跟鞋，有点像 show girl 的高跟鞋。show girl。